门喽！爸爸，爸爸，你什么用啊？你好，你好，跟我们回去吧。哦，给个网子，他给个网子。哇，怎么这么多人啊？这船长来了啊，船长，滴滴爸爸。哦，后面是海绵宝宝。哎，我看到了，还真是哎。我就一个小方块，要这么多人守吗？我是丢的死。今天我们要来针灸海绵宝宝了。哦，天亮了。哦，真不错，天气好好。走，去那家商店。哦，33天啦。等会儿商人来了。啊哈啊，怎么是要换摩托车啊？我看看交换个啥？大背包，我有巨包呢。啊，哦，我记得是这边来着哦。哦，看到了。哦，就是那儿，哥们。来吧，掏出了大铅笔。哦，这是章鱼哥的城堡吗？啊，居然是章鱼哥！什么情况？有巨人打他。我把它堵着了。哇，来吧，接着读，接着读。好凶，好凶！来嘛，来嘛！他嘎喽，嘎啦！哦，这是什么？摩托车，摩托车 ，nice， 捡回去，捡回去。哦，可以换东西去喽。OK， 走这儿。哦，来，直接开打。来吧，哎，我戳，我再戳。我太好用啦！哎，但是没有钥匙啊，他要网子钥匙。网子钥匙，在这附近有吗？我看看，找一找。难道在后面？不会藏起来了吧？这儿呢，这儿呢，有个宝箱。哦，我之前看见过的。它怎么飞起来了？哦，它嘎啦！我来开宝箱。哦，有了有了！巨网钥匙。哇哦，看看里面有啥？你看这还有痞老板的旗帜。哦，被痞老板占领了吧？意思是？我天！开门，哈哈！哦，打开。这里面是啥？这是嘛呀？哦，又一个王座倒了。我下面有东西。我下来了，我掉下来啦！这啥地方啊？啊，下水道啊！哦，来裂开，捡点东西吃。啊！哇，你看，水母头喷泉。哎呀，好恶心！都是它的嘴，黄色水母啊！对呀。哦，这个东西，哇，拳击水母。来嘛！哇，掉好东西了啊！来，抓！哇！嘎掉！居然掉了个盔甲。哦，这里哇，你看下面啥？我的天哪！哇，这谁被关起来了？不知道啊，那谁呀？看不见的。一个绿色的人。难不成是痞老板？怎么可能呢？痞老板有这么大呀？啊！关自己呀，也是。哎，又是一个网子。来，我把它放进去。OK， 好，我要下去喽。走嘛。Here we go！ 哇，怎么突然变黑了，变得好阴暗呐？就说呀，哇，他来了，他来了！别嘎了，不会嘎，我护甲厚得很，不行啦，真的要嘎啦！我远程攻击，哇，别锤我，别锤我，我要嘎啦 ！No No No！ 我来，我站在上面，他不是我的对手。OK， 他没啦。是啊，哇，又是摩托车嘛，黄瓜王。黄瓜王啊！哎呀，你以为我在骗你吗？没事儿，我开一个锁先。哎，你开一个。我的钥匙的啊，丢哪去了？哦，在这儿呢。啊，开了一个。这是什么都还剩仨呀！我来收破烂儿了，不行啊！啊！哇，这怎么上去啊，哥们？就这样跳上去呗。能跳吗？哦，让我们举起个什么东西？举起个什么东西？你看，画了。哦，可以拖，可以拖。原来如此 ，OK， 搞定喽。你跳得上去吗？你就搞定了。这跳不上去呀！啊，我这不上来了。啊，你这么强，我还要继续。哦，可以喽。搞定，打好喽。Let's go！ 耶，我失足啦。没事，上面就一个宝箱，无所谓了。OK。哦，又开了一个锁。All right， 这边还有呢，你看。我来看看。哇，好危险呐！有啥危险的？我只要不掉下去，我掉下去了。你在干嘛 ？No， 我来。楼上我来清理。有梯子可以爬上去。啊哈。哦，跑酷高手。啊哈。我也来，我也高手了。行不行啊？我现在是高手。哎，哦，过来喽。
我已经到上面了。我来把他杀了，还想射啊？你来打他，我来开箱子。你去拿宝箱。OK， 拿完了。Nice job。我掉下来了，怎么上？没事，这有梯子，这有梯子，你后面。哪？看这边，这边。我都不知道你在哪儿啊！我在这儿呢，我来勾引你，来，这个勾引我。这。哦，我上来喽。哦，太可怕了，太可怕了。最后一个啦，就在他后面呢。哦，这里不一样哦。啊，这么帅吗？哇，可以一直往下走的。哦，又是个水母老巢。怎么又到老巢去了？我的天！哇，好多水母，看见了。这里边来，别急呀，哥们儿，哇，好多。我先把它们毒了再说。打不过。哎，我们毒了之后，直接上去等他们嘎就完事儿了，好吧？真的假的？还有这种好事的？当然了，好的不行。怎么样？他们嘎了吗？别急啊！我还有这个小魔法琴。他们嘎了。真不错。来，我先捡个宝箱。我要嘎了。搞定，我回来喽！救孩子。我来救你啦！你怎么下去了？下面还有好多水母啊！我们要把它救出来了，哥们儿。什么？你已经拿到了？对呀。要死的，你怎么又开始收破烂了？拿出来了。终于找到了，开门喽！宝宝，有什么用啊？你好，跟我们回去吧。给个网子，他给个网子，他能说话。他也给我个网子，给了吗？给了，没给呀？不是，可能他给的掉地上的。哇，能干啥呢？我不知道啊。难不成伤害很高吧？可以回家了。这还有吃的，没错。真不错。汉堡都发臭了。臭了照样吃。还吃的。回来喽。怎么这么多人啊？这船长来了。船长。哇，伤害好高啊，这个东西。对呀，这个网站。好强。怎么这么多鱼啊？不知道啊。他们晚上来干啥的？换什么？这啥呀？换个笛子。同意。然后呢？不知道啊。我同意啥了？为什么要笑啊？对呀，我都没看清楚，我同意了。完了，感觉切了什么不得了的东西啊！是哦。我可以跟他换摩托车。我放点酱进去，做点东西。这是啥？一个灯啊！我也换。你看，我也换了个灯。这啥灯啊？不知道啊。是不是可以无限用啊？好像是哦。我这个船长到底说啥了啊？我好慌啊！我不知道，你别怕呀。派大星在这边的1000公里，走。1000公里吗？走。怕什么？是前面那个吗？好像是哦。这是个驾校。哇！你看我能不能开车啊？驾校。泡芙老师的驾校啊。是啊。把这些人都清理了。我有超级大网子。是啊。还用什么铅笔呀？真的是。你过来。它好肉。怎么还是打不动这个啊？对呀。这要3把钥匙。Oh my god！ 它飞起来了。啥？它嘎了。能不能开车啊？就说呀，我想开车了。直接撞全部撞嘎。上面有宝箱，我们上去。别急呀，没清完呢，哥们儿。我先上去了。他下去了。right。来，打他。让你打我。我先开宝箱。这魔法琴伤害还挺高。钥匙才是王道。车轮钥匙。车轮钥匙吗？我再去捡另外一个啊。OK。另外一个在外面。Oh my god！ 是这个网子不能中毒啊。没事儿，但是伤害高啊，是吧？什么玩意 ？What？ 双倍熊吗？随机事件。那完了，2只熊。别怕啊，我们站在高处，他上不来，好吧？那也是哦，你真的，哥们。我在一个塔上。我也得上塔。不行了。我们有笛子。有笛子可以吹吗？这吹了有啥用啊？我吹完了。什么？别吹。好像是个远程武器啊！这居然是个远程武器！天亮啦 ！Nice， 来喽！我又来啦！最后一个宝箱，我用这个笛子吹一下看看。哇什么？你别好高！你去哪了？我在一个台上。打！
好，3把钥匙都找到了，哇，你这么强，我要来喽！快来！哎，感觉是大铅笔好用啊！给你瞅瞅，你看轮胎钥匙，哇，哎，哇，好，往里一插，还有一个呢，还有一个在地上呢。哦，来嘟嘟，派大星，哇，派大星，你好，捡回去，直接抓走啊！打开，哇，什么？我是琴，你也有啦！啊哈，这怎么玩？我看看，你会弹琴啦？我弹一个啊，当啷，当啷，怎么样？好不好用？哇，真蹦床！你怎么不抽到嘎了？你在干什么？我的，我那个爆装备啊！我回来啦！回来啦！破烂大王，这派大星还在这哭呢。走，我们回家。走喽！这啥？谁撞了？海绵宝宝丰功伟绩！哇，好像还真是他啊！哦呦，还想打我们是吧？啊，好嚣张！哇，吃，走，去放派大星。走，回家啦！派大星出来吧，出来吧！他笑啦！哇，海绵宝宝，海绵宝宝在哪儿呢？没有海绵宝宝的。是啊。我们最后要救海绵宝宝。在哪呢？就在我们背后呢。我1500米。犀牛又来啦！快打他！哇！我要嘎喽！别怕，我来帮你。攻击力好高！大嘎！哈哈！你这么强 ！All right， 我又回来啦！哇，死者书生，来，捡起你的破烂。我的破烂在哪？犀牛护甲，你先捡这个。好，等一下。他怎么还在打人啊？这是犀牛护甲。信号帽放进去，怎么感觉不那么帅呀？这还不帅呀？可以升级成痞老板的机器人老婆了！哇，老伦，你来啦！好帅！哎呦，给他供给的燃料是蟹黄宝。哇，这个跑鞋是什么？就你跑得更快呗，你造一个试试，我来造。造一个。哇，这么快就用完了吧？好快！真不错，那个熊追不上我啦！是啊，怎么没效啦？现在有效了，有了，走吧，去拯救海绵宝宝。没错。前面那什么？这，哇，好大！痞老板宫殿！我的天哪，怎么都塌了？你看痞老板的家在上面。还真是啊！海之霸有正门要一个信号筒子得打一打。等会儿我要回点血了。我也回点血了，怎么这么猛啊？就说呀，来嘛，看我的魔法琴！哇，来呀！嘎掉，真不错。来吧，往上一放，大门打开吧。这不会是个马桶圈吧？还真是啊！开了。怎么也是往下走啊？这是干嘛？我不知道，小兵而已了。有大的，先毒他一下。好，毒他一下。我来，他上不来。远程攻击。怎么样，我的小远程攻击？他嘎了 ，nice，哈哈，吃点东西。又是摩托车。往前走。我来干掉他们。还想射我们啊？哈哈，就这啊，全嘎。nice，接着出发。抄了痞老板的老家。钥匙在这儿。来了。我来开宝箱，你去打人。没有人打了，已经。没人了。看铁桶帽钥匙。快开门。开喽。好帅。来呀，来打呀。下面是啥呀？这是绞肉机呀！瞅一眼，是不是？你仔细看，是吧？绞的啥？把鱼都绞成肉酱了。做鱼丸吃。别着急啊。我来远程打他。有点打不过啊，来嘛。射你，瞄准。伤害有点高。瞄准。嘎了一个，还有一个。怎么还有一个？小心点啊，哥们！你这么凶吗？徒手撸。撸嘎。 nice，
哇，两个，哦，来嘛，我快来嘛，嘎了 2 ，no 个， no no，哦，新的钥匙，来，你把它嘎掉 ，OK， 你把它嘎了，你开箱，哦，看看有没有东西吃。怎么还有人在射我啊？是不是里面的？好像是啊，来，我开了你开吧。 ，OK，哦，这是个啥有？人吗 ？Hello，我迷宫哦，这有人。哎呦，这么帅的，nice，干掉。 OK，怎么感觉这个犀牛护甲没什么用是啊？啊，不耐打。对呀，一点不耐造。嘎了 ，nice。痞老板在自个儿家修啥迷宫啊？啊，我嘎了。你怎么嘎的？没有怪啊！我回来了。哦，你终于来了，走快出发！哇，啊，这上面怎么有字啊？别搞，别搞！哎，哦，哦要开门了。从上面可以看见我们刚刚走的路啊。啊，哦，还真是。哎有啥用啊？那上面有英文，你读一遍。我看不懂。哦，这么金大，色钥匙，快收起来！大金桶，投了吧？不是开这个的回去卖了啊？不是，那这还有个门咋办呢？不知道啊，开不了的吧？我，你在逗我？哦，这里面有一个，你看，哪儿？里面有个宝箱。哦，哦，你刚刚没看见吗？原来如此，没看见啊。哦，在这一边呢。哦，我要饿死了啊，你不早说。啊！你不会把巧克力吃了吧？哦，我不说，就没人知道。快出去，快出去！解了拿上钥匙啊！哦，救救孩子，救救孩子！别害怕，你别跑了呀！啊，你跑了不就饿得更快了吗？那也是啊。你看你个大腹便便的样子啊！快去开门！我要开喽，给你急！你在干什么？哦，出来了！重见天日！你要吃东西吗？贝壳，打贝壳！我来帮你打，你帮我打！打他！他嘎啦！快吃，炫啊炫！哦，活过来了，哥们儿，走，去顶上。 OK，哎妈，来爬。哦，原来上面那个是关海绵宝宝的。就说呀，搞错了。翻来喽！哦，不是，哥们儿还有啊！又下去了。哇啊！我们来到了海之霸。啥情况？刚刚怎么有两个光啊？什么？我没看到啊，哪有啊？哇！别搞啊！已经烧好子弹了吧？烧好子弹了！哇！小心！这也太可怕了吧！不见了！还在掉下去了！哦，看我射他！别着急，我有无限子弹。真的假的？小秦呐？哦，原来是小秦。哦，来了！他嘎了吗？还有一只，还有俩呢，这两个都在射的。别着急。哦，他嘎了！啊哈 ，nice， 还有一只。有没有吃的哥？没有吃的。什么？你把它戳嘎了？没错。哇，水母王将炫呐！枪啊，能炫吗？炫不了啊！把它骗过来。这底下有东西吗？哦，有医疗包。哦，我活喽 ！nice， 看我吹他们，别着急啊，吹的。哦，滴滴叭叭。哦，后面是海绵宝宝。我看到了，还真是哎！我就一个小方块，要这么多人守吗？啊，就说他能跑喽。吹你是吹没了哦，你没子弹了，我肺活量没了。那我来吹，我有鼓风机。吹戳你一下，中毒怎么样呢？我怎么不能吹他了？可以了，没子弹了吧？嘎了，把他熏嘎喽。怎么救呢？对呀，宝箱，这也没有钥匙可插呀，你要宝箱有啥用啊？那宝箱不就有钥匙了吗？钥匙不是插这儿的。插外面的吗？对呀，这边还有个宝箱。这个好帅！海王的宝箱。巨长啊！我们来打破它。怎么给它打出来了？我们能进去啊！你不早说。走吧，海绵宝宝。你捡起来，别给它扔了。捡了。Here we go。走，送他回家。你开，海绵宝宝。我开。我让他开，你让他开吧，你不早说。他没手吗？长这么大个人。原来这个是出口啊！哇哟，重见天日！我们已经活了100多天了。哇，家里干嘛？开派对来啦！哎呀，不愧是100天。来，
来，哎呦，我又要嘎了，太多了吧？帮帮我，不行啦！帮帮我，谁来帮帮我啊？我怎么看见我的你们啊？崩一炮，中毒！干掉3个 ，nice 啊！搞定！你这么强吗？啊，全嘎！还有一个，还有一个，把它解决了。好，我把它解决了。OK， 你解决了，我要放海绵宝宝啦！你快放啊！我放！全部救回来啦！海绵宝宝也笑了。海绵宝宝是你吗？我是派大星啊！是我海绵宝宝。谢老板，你好，真不错。你看我造了个茅厕，你看。什么？有什么用啊？你干嘛？我刚屙完你就屙。我去闻一闻不行啊？猛吸。我们看看地图还有哪没去过啊？左边。你看上面有个幽灵船，那就不得不去喽。飞天的荷兰人。没错。那我们等白天吧。天亮喽，出发喽！出发喽！走，是走这边吗？就这边。看到啦！我看着地图跑的。幽灵船这么大！我的妈呀！能上去吗？能上去吗？我感觉可以耶。来喽，先把小怪清一清。这下面都是白骨墩儿啊！哇，会生成咸鱼吗？这是？这要个啥？这什么？这个啥笛子？我不会在里面吧？我也这么觉得。来，给他打了。伤害好高啊！来呀，来打！你这么强，你别嘎，你怎么又嘎啦？没事儿我还能活。我来喽，哥们儿！来开宝箱，开宝箱！白骨精的家吧？好大好大！有啦，骷髅大笛子！你看那个船上也是皮老板的旗帜，什么？也被他占领了？怎么会这样？我不知道啊！吹响了！来喽！这可以捡来！真的假的？可以拿回去吗？我偷了，拿回家玩是吧？不是要给那幽灵船长的吗？原来如此！哇，从这爬上去！我来看看上面有啥。我先去看。哇，什么等级1呀？这有个钥匙。从这儿。好神奇！他们攻击怎么这么高的？是啊，菠萝，超大菠萝！刷怪了！哇！什么？我又刷了！什么？啥情况？过关了，可咋？越来越难，一波打，没东西了呀。是啊，不给东西了吧？地上的钥匙。哎呀，太绿了，没看到。开啦 ，nice！哒哒，一个大炮喽！来嘛，第2关，怕什么？锁出了这个舵，大呀！我再打！我的皮老板怎么这么坏呀？就是我呀，锁这么多东西。好多拿刀的，我来帮你。我们2个一起打。伤害好高。解决。还有谁？No！ 你先把这个远程解决了。好，解决掉了。弹琴，伤害好高，他要嘎啦！嘎喽！还有一个射手，他也嘎啦！待会不要去打痞老板了吧？真的假的？难道不是飞翔的荷兰人吗？钥匙呢？掉哪啦？不知道啊。在这儿。埋在那个大炮里面往这一开，启动！来喽！往上爬喽！上面有什么？这里！哇！这原来就是痞老板机器人啊！就这，就这，还能进去呢！小心！我要嘎了！别怕，我来打！小心啊，他要喷啦！对呀！你这么强吗？一起！搞定！来吧，船长钥匙！我来捡个医疗包！医疗包，你来！瞬间满血 ，nice！ 钥匙呢？后面还有！what？别着急，我有远程武器。有2个巨无霸，先吸引个过来。来！你很嚣张啊，小老弟啊！说呀，小嚣张。后退！嘎啦 ，nice！难道要打完最后一个才掉吗？没错。
来吧，来吧！你就是下一个啊！哔哔哔。哎呦，打不着！哦，给他弹波琴，吵死你！哎呦，后退了。搞定。哦，钥匙啊！哎，不是钥匙的不。会还有吧？哇还有！机器人出来了好多！不行，不行！怎么这么多机器人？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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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哇，这么玩，谁打得过啊？就说呀，真有个恐怖小绷带，跟他拼了！去打前面那个，来，激活！呼，来吧，来吧，来吧！呀，嘎哇掉！nice，你还有血量吗？我还有半管血，哎，就医疗包，我捡啊！你打，来吧，哦，一起往前冲！冲啊！冲啊！呀！去啊！哇！呜呼！没想到当年的劲敌却成了手下败将。哎，又是个医疗包，包，我不需要，好吧？我们要开门了开吧！ ，Let's go！ 哇，好多最终的宝宝箱哇！先打开这个，好帅呀！会是什么哇，呢？好多钱哦，全是金银财宝。哎，我，nice！这咋捡的啊？捡不到吗？哦，捡了，金船和金床，哇！我在这睡了。我就住这儿了，好吧？哎，回什么家呀？对呀，好了，那么本视频先到这里吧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